睡觉打呼噜轰隆隆像火车过境，可能憋气要命了，半夜猛推你，心里特委屈。别怕，睡好弧形八段锦就能帮您轻松调。很多中老年朋友觉得打呼噜就是睡得香，或者年纪大了有点鼾声很正常。但我要跟您说句掏心窝子的话，这打呼噜绝不是小事，它可能藏着一个大隐患，那就是睡眠呼吸暂停。您想想，人睡觉不就是为了好好休息吗？结果您半夜呼吸一次次停掉，大脑和身体都缺氧，心脏受得了这个罪吗？我见过太多这样的患者，白天总是没精神，脑袋迷迷糊糊的，走几步就气喘，还总觉得心慌。他们最开始没把打呼噜当回事，觉得就是影响老伴儿休息，结果一检查，好多都查出了心脏问题，比如室性早搏，甚至离心梗就一步之遥。有个60多岁的老先生，平时看着身体挺好，就是打呼噜特别响。他自己不觉得，老伴儿可受罪了，说他半夜呼吸总是停，能把人吓醒。老先生一直不当回事，直到有一天他开始频繁的心悸，感觉心脏咯噔一下，然后就没力气，去医院一查，心电图显示室性早搏，而且还挺多。我们心内科一位从医30多年的老主任就提到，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就是诱发室性早搏的常见原因之一。你想想，你晚上躺床上呼吸道塌陷，气流不畅，甚至完全堵死，那不是跟掐住脖子一样吗？大脑一感知缺氧，就会猛地惊醒，拼命呼吸。这个过程反复发生，一晚上几十次、上百次，您的心脏就像跑马拉松一样，时刻处于紧张和缺氧状态。它能不乱跳吗？时间长了，心脏功能受损，血管堵塞的风险也大大增加，心梗、脑中风这些大病就可能找上门。除了身体上的危机，打呼噜还带来很多情感上的痛点。您是不是也经常听到老伴儿抱怨，或者半夜被推醒？长此以往，自己觉得愧疚，怕影响老伴儿休息，干脆自己搬去别的房间睡。夫妻感情也受到了影响。明明是最亲近的人，却因为这事儿连晚上都不能一起好好睡个觉，心里是不是挺不是滋味的？还有的因为白天总是犯困，精神头不足，跟朋友出去打牌、钓鱼都提不起劲，感觉自己老得特别快，这滋味可不好受。所以咱们得重视起来。那怎么判断自己是不是睡眠呼吸暂停呢？第一，最明显的就是您家里人告诉您，明晚上打呼噜的时候会有呼吸中断的情况，然后会猛地吸一口气，甚至被呛醒。第二，您自己是不是白天特别犯困，总想睡觉，注意力不集中，早上起来头特别疼，感觉没睡醒一样。第三，要是您已经出现了心悸、头晕这些心律失常的症状，而且平时也打呼噜有呼吸暂停的迹象，那就更要警惕了。这种情况下就不能再拖了，一定要去医院做个检查。专业的医生会建议您做多导睡眠监测，看看您一个晚上呼吸暂停的次数和程度。还会做24小时动态心电图，看看您的心脏到底有没有异常。这些检查能帮助你明确诊断，千万别自己在家瞎猜，耽误了病情。今天咱们就来聊一个核心的习惯调整方法，配合一个辅助方法，帮您改善打呼噜，保护心脏。这个核心方法我给它起名叫睡好护心八段锦。它简单好学，在就能练，不用特殊器械，就像咱们平时在家活动筋骨一样，轻轻松松就能做。为什么八段锦这么管用呢？因为八段锦是一套流传了几百年的中医传统养生功法，它通过特定的动作，能帮助我们疏通经络、调理气血、增强心肺功能、放松身心。咱们的呼吸系统、循环系统都能得到很好的锻炼，就像给身体做了一次全面的大扫除，让身体重新恢复活力。根据医学观察，练习八段锦对改善室性早搏有很好的效果，而且它还能让您精神放松、睡眠质量提高，从根本上缓解打呼噜的问题。这个睡好护心八段锦，咱们主要练习其中的一个动作，叫双手托天女三焦。这个动作能帮助我们伸展胸腔、拉伸呼吸道，同时调理脏腑，对改善呼吸和心脏功能都非常有益。咱们现在就来跟着我一起学学这个双手托天女三焦的专属技巧。首先，你要找个地方站直了，两脚分开，大概跟肩膀一样宽，脚尖稍微往外偏一点点，膝盖呢微微弯曲，
不要完全伸直，感觉像做了个梗子，身体放松，双手自然下垂，眼睛平视前方，心里安静下来。接着，双手从身体两侧慢慢向上抬起了，手心朝向腹部，就像抱了一个大西瓜一样，放到小腹前面，掌心相对，指尖向上。然后关键的步骤来了，记好这步别弄错，双手掌心向上，慢慢的向上举过头顶。举的时候，两只手的手指要交叉在一起，掌心也要向上翻，感觉像是用双手托着天花板一样。用力向上推，这时候您的身体会跟着往上伸展，感觉整个脊柱都被拉长了。手臂要尽量伸直，但不要僵硬，肩膀要放松，眼睛呢，可以跟着您的手往上看，或者平视前方，保持平衡。在向上托举的同时，咱们要深吸一口气，感觉气息从丹田升起，充满胸腔，然后身体保持向上伸展的姿势，停顿2-3秒钟。接着双手分开，慢慢的从身体两侧向下放，同时嘴巴慢慢的呼气。呼气的时候，感觉身体跟着放松下来，双手回到身体两侧，自然下垂，就像刚开始站立的姿势。这个动作您每次可以连续做8到12遍，每天早晚各做一组，坚持下来，您会发现身体有了不一样的变化。除了睡好护心八段锦这个核心方法，我再教您一个辅助方法，叫睡前腹式呼吸。这个方法特别简单，咱们睡前躺在床上就能做，能帮您放松身心，更好的进入深度睡眠。怎么做呢？您就舒服的躺在床上或者坐在椅子上，把一只手轻轻的放在肚子上，另一只手放在胸口上。接着记好这步别弄错，用鼻子慢慢的深吸一口气，吸气的时候感受您的肚子慢慢的鼓起来，就像气球一样。胸口呢尽量保持不动，吸气要慢要深，大概持续3到5秒。然后用嘴巴慢慢的呼气，呼气的时候感受您的肚子慢慢的瘪下去，胸口依然保持不动，呼气要比吸气更长一些，大概持续6到8秒，尽量把肺里的通气排干净。您就这么一呼一吸，每次练习10到15分钟，每天晚上睡觉前或者感觉压力大的时候都可以做。咱们坚持做睡好护心八段锦和睡前腹式呼吸，效果会怎么样呢？短期按睡好护心八段锦做，做完感觉身体舒服，呼吸都顺畅了，晚上入睡也快了，睡得更踏实。中期坚持1周，您会发现晚上打呼噜的声音变小了，呼吸暂停的次数也明显减少了。老伴儿夜里不再推你，早上起来精神头足，感觉比以前清爽多了，心跳也更平稳，那种心慌的感觉少了。长期坚持1到2个月，您的打呼噜问题会得到很大的改善，呼吸会变得更平稳、更深沉，心律不齐的症状也会减轻，心梗的风险降低，整个人看起来更有活力。最重要的是，您和老伴儿可以安心的睡在同一张床上了，彼此的感情也更好了，能老伴儿说心里话，不再有那份愧疚感。那为什么这些方法这么有效呢？咱们刚才说的睡好护心八段锦，它通过全身的伸展和扭动，特别是双手托天理三焦这个动作，能够有效的拉伸胸腔和腹腔，增加肺活量，改善呼吸道的通畅性，就像给我们的呼吸道做一次扩容，让通气进出更顺畅，自然就能减少打呼噜和呼吸暂停的发生。同时它还能刺激全身的经络，促进血液循环，让心脏的供血供氧更好，心肌细胞得到滋养，自然就能减少室性早搏等心律不齐的现象。一位从医30多年的心内科主任就曾分享过一个案例，有位70多岁的患者，因为室性早搏很多，心慌的厉害，吃了药效果也不理想。后来他建议患者每天坚持练习八段锦，尤其是配合深呼吸的动作。坚持了2个月后，这位患者的心慌明显减轻，复查动态心电图，室性早搏的数量也大幅减少了。这说明咱们身体的自我调节能力是很强大的，关键是要找到对的方法去激活它。而睡前腹式呼吸呢，它是一种非常好的放松技巧。咱们平时多数人都是胸式呼吸，又浅又快。腹式呼吸呢，能让呼吸变得深沉而缓慢，这会直接刺激我们的迷走神经，让身体从紧张的战斗模式切换到放松的休息模式。您想想，睡前身体放松了，精神也平静了，
呼吸道周围的肌肉也会跟着放松，不会那么容易塌陷，打呼噜的几率自然就少了。同时，深长的腹式呼吸能增加身体的氧气供应，改善夜间缺氧状况，这对保护心脏健康是非常重要的。这就像给您的身心来了一次睡前瑜伽，让您带着平静和舒适进入梦乡。当然，咱们说这些方法都是为了帮助您改善身体状况，提高生活质量。但如果您的打呼噜非常严重，呼吸暂停频繁，或者已经确诊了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甚至已经有心脏病史，那这些方法只能作为辅助，千万不能因为练习了八段锦或者腹式呼吸就擅自停药或者更改医生的治疗方案。医学上很多研究都表明，有些使用了呼吸机改善通气的睡眠呼吸暂停患者，失心早搏的症状可能依然存在，这说明光靠呼吸机还不够。咱们还需要从自身习惯上多加调整，所以如果您的症状严重，或者在练习过程中出现任何不适，一定要及时就医，听从专业医生的建议，医生会根据您的具体情况给出最适合您的治疗方案，比如佩戴呼吸机，甚至考虑手术等。咱们自己的健康才是最重要的。今天咱们聊了这么多，不知道大家有没有遇到过类似打呼噜困扰，或者通过其他方法成功改善的？可以在评论区聊聊您的经历。今天跟大家分享的睡好护心八段锦和睡前腹式呼吸这两个方法，这就八段锦的双手托天理三交动作要点，和腹式呼吸的吸气鼓肚子、呼气瘪肚子专属技巧，都是零门槛家家能做的，希望大家都能行动起来，好好睡觉，顾好心脏，晚年生活才能更健康、更舒心。如果您觉得今天的内容对你有帮助，别忘了点个订阅，也转发给身边那些打呼噜、怕心梗的老哥们和老姐妹们，咱们一起调，一起把健康牢牢的抓在自己手里。